北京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领导小组首都严格进京管理联防联控协调机制决定，从5月13日开始，利用周末窗口期，连续3天在东城、西城、朝阳、海淀、丰台、石景山、房山、通州、顺义、昌平、大兴、经开区等12个区开展区域核酸筛查，现将有关措施通报如下。一是核酸筛查的期间，13日周五倡导居家办公，14日、15日周六、周日居家休息，减少流动，就地参加核酸检测。二是各单位要督促所属人员积极参加核酸筛查，做好员工居家办公的具体安排。三是对每人未按要求参加核酸筛查的人员，北京健康宝将弹窗提示补测，并在查询到检测结果后自动解除弹窗。为了减少对自身带来的不便，请大家按要求参加检测。四是门头沟、平谷、怀柔、密云、延庆等5个区各类景区、酒店、民宿、农家乐等暂停接待服务。我们将有序组织区域核酸筛查，期间只是倡导市民朋友减少流动。所谓封城、静默都是谣言，抢菜、囤购更没必要。请市民朋友们不用担心，整个城市运行保障都不会受影响，社会面保持正常。